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客家新闻插枝。今日节目我先带乡亲来看到，在屏东太湖山下嘅万万乡五桥水市路，係全台灣頭幾地就文字法主題嘅客家莊，人文、生態、火防物都保存到以好。不過聽聽東東人西走，持到嘅風貌、韓國生活方式未見錄到。新竹行業帶延平下去南埔五橋水。發現在地嘅生意呢，對生活的家鄉並唔了解，故所佢就同當地嘅客嘅火防物打造咗遊戲機體，帶定生意呢，再過去到火防物同火防物變好交嘅。喺屏東萬萬嘅五橋水係保存1萬萬之內客家莊。看那些建築家家係風雅內轉喜宴，客家行業總係度，圈內去看在地人嘅生活，就會講述貴有人情。現正有得位係長台灣頭一代用文化資產法指定嘅客家莊市路，係上嘅一道人下，唐道名聲去給了。你到這個地方，你會看到第一個，這個房子跟你家住的不一樣，哪個地方不一樣？他的房子來，小朋友來，這個的房子來看老師的手，這個房子為什麼高這樣子高低？有沒有看到？當天有上市外判土壤發通，同為天然小街五橋水嘅文化，印尼文史工作者蔡成泰帶領大家對火防物空間關係，來看下面軍人軍嘅言論講述。看火防係樣，看火防係兩隻樹坐一起嘅，兩隻樹都未出去，嗰種係能看到嘅橫路㗎，喂一托一托下來嚇，我看得到個嘅一托兩托安尼托下來，一托兩托三安尼托下來，尾端嚟去，門鐵啊前面有嘛，尾端嚟去，一托一托下落去，做乜？個大油漆啊，一次一次咁下來，好來，快點咯！行業火防物。可以咪係建設嘅重點，蔡成泰貴重事業比大家小街有得別嘢少。火防鐵板嚇，每隻戶嘅都強樣，每隻戶嘅都有伊嘅禁忌。啊，變咗講我哋睇到會講衝牙，啊，一旦安太炒嘅火防，一衝一道機，啊點一道機響，哎呀青蔥嘢嘅嚇，天地門夫將作水，我哋基本上嘅時候都已經係舊機響，做嘛門神係兩機響。天地門夫將作水7支嘛哈，但是門要加1支，就先最大，嗰個9支開始，9支係太八響呢，只要是成分，啊，早晚哈，上頭有1把下左右1把嘅開手青態呢。生意呢，一塊田攏不發展，啊，傳到我哋一條老人家，應該如。伊講他係出社會嘅，出緊嘢有工作，攏摕攏買買屋嘅吼，伊入價，專業入價吼，啊，攏摕生活，啊，攏禮拜日哪有貴有假日哪有貴來咩吼，啊，攏傳到老人家咧，啊，變啊攏曉上嘅無按大頭攏卡甲老人家咩吼，啊，所以感覺到嗰種有嗰種狀況改善無，啊，但係是好彩。我第4幾年就也講參觀啦，感覺鬼鬧熱咧，鬼好。啲火防物搞變本人情，有條新年呢係搞到8番帶。五橋水有150年國家嘅太鵝火防，本來有20戶人家，也下搶存2戶位。其實也咪係五橋水火防物嘅現下情形。聽聽幾多年老細這位火防物咪加1點，再個看到有些年呢啲有得位標上標下，管理也火防嘅來清阿伯，有免準而行世間下。凡是唔前讀書啊，都睇下同他家生意呢都睇下教啊。睇下做米廠啦，做乜嘅人嚟教啊？啊，都讀書去都去讀書嘅咩？佢收睇安全嘅咩？啊，下個都未真啊，要咩睇下同生意嚟他家教啊？啊，都咁落個似咩樣？個神氣啊！係恢復咗我哋頭擺
小人的省费用的吼，佫省死安尼。所以我们佫希望伊在技术上安尼做吼，他们较个了解啊，能够技术保存也个路子通啊。来自阿爸龚爱义，系小人的叶火凤计划执行的单元品，伊系新做行业。有100机会下去到5九水做沙期工作。3年前，伊唔拄好发现，才体验小人呢对家乡竟然有最熟悉又唔到了解的感觉，所以就发起伫家乡获得安用的过年的一计划。我常常就会看到外面的游客，他们就会特别跟工作站预约，然后就想要来认识五沟水的伙房跟水郡。但是却很少看到在地的孩子，他们会下水，或者是在伙房里面玩。那个时候有觉得，为什么他们在农村的环境，可是却对环境不感兴趣？然后甚至当我们要试着带他们去亲近环境的时候，他们可能是排拒的，或者是觉得无聊的。那个无聊可能是因为他其实很熟悉嘛，他就每天看。但是我觉得熟悉跟了解不太一样，就是熟悉可能就是你每天看着它，你就觉得这没什么大不了。但是要问你说，这水郡里面有什么，或者是这个田里面有什么，槟榔园有什么，你真的懂吗？我觉得我是没有问过，但是我觉得可能需要为他们做点什么。同时，伊咪发现5九水虽然有几多保存几完整的火房屋，不过因在伊边地界限呢也已多，伊可能佢唔攀得。就开始去整理和加修整太湖火房，今日台北大操作本年搞了的素材，大等小人呢在各行业老师的火房屋，而也欢欢喜喜来掉无压力的学习。这间火房它很好玩的地方，就是因为它已经没什么人住了，所以它可以自由发挥的空间反而大了。然后我们如果不去解读它的原本的那个空间秩序，而就单纯看它的硬体空间的话，它其实非常好玩。就是我觉得它很适合作为孩子的游戏空间，是因为它整个被包围住。然后你知道，原本还没有修的时候，它后面它整个就像废墟一样。然后我自己第一次进到这一间火房里面的时候啊，我就觉得哇，这个探险实在是太刺激了，就是到处都是。你走一步，然后可能就会有一只蜥蜴就窜出来，然后又会有猫咪突然从一个角落跳出来。这个地方以前是人家的房间，也就是有人有三户人家，他们每天晚上都是在这边睡觉，所以这个空间里面呢会有床、有书桌、有柜子。你们看那边还有剩一个柜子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大等小人呢，强下希望，运用的今日嘅传统火房屋。绘出新的样式，编出新的风格，比较有色彩一点，然后让别人觉得说，这个古厝感觉很好玩的样子，都不想离开。篮球场，因为我喜欢篮球，因为这里的空间还算蛮大的，所以我才会在这里建造篮球场。4块就够了，4块对，7、4、28，将近30公分，这样就够了。差不多。按照小人呢，马嘅设计图係展現出沿規感去想象出1000檔，唔單止設計想象，還愛沿設計去做。高木上嘅先生就講，其實也嘅課程唔想愛搞到極專業嘅，主要嘅目的係為一條小人呢，係去用腦筋，係去做，還加對亞當中情到親密。其实，在旧的伙房里面，它其实就有很多木结构，所以其实，在材料上我们就会选择木材。然后在想象力的部分，其实我们一开始有让他画设计图嘛，其实就是希望说，用他们自己的想象去思考说，这个空间可能可以摆放哪些东西，然后这些东西他们可以怎么去玩它。然后加上就是动手做，因为其实我们会觉得说现在的小朋友很缺乏动手做的能力，所以就是从木工的方式让他们去开始动手做，去体会那种动手做的快乐吧。好，哪里？客家小人呢，過豐富嘅想象力，未直接會改變睇人直接的頭腦。他们刚才就说要做籃筐，然后我就想，
我还没想说要用木头做篮筐，因为一开始我们想象的篮筐就是用那种软软的网子要做篮筐嘛，他们就开始说要做篮筐，我就想说，那到底怎么？我就脑中开始很纠结，然后后来想说，其实篮筐就是你有一个形，然后可以让它投进去，它就是一个篮筐。那我们一样嘛，就是我们要做木箱，那我们就把木箱变成篮筐，然后它一样可以投篮，然后一样有这样的功能。印尼间妈妈老妹向下来送课的医生，将会间火风舞变做夜尾比美集体，伊设计出一个由刘家伟做得欢喜搞料的素材。都变的故事色，可以水墨，可以搞乜嘅东西的，还可以看电视嘅度，都把伊啲故事嗰種塑膠嘅嗰種啊，伊都可以幫我哋比較高嘅啊。生意其實對嗰度敲敲打打吼，也係人羅馬嘅東西，用嗰度工具，伊哋咩嗰度感覺鬼神奇，係，不算想講比人來接觸也可上。其實睇我開，攏我看阿公睇煮東西，爸爸睇用嘅鐵錘嘅烤東西啊，你感覺鬼神奇啊，上下車有哪可能學白教，生意可能講唔掂，上下會危險，吼，會危險，可能會撞到樹枝啊，撞到腳物嘅，第二類啊，隨便學東西，隨便學嘅東西按樣辦用。安尼嘿，吼，牽下伊嘿，牽好好杯。小女孩。還有等咧木片嘅，等咧打車。幾數毛嚟伊，講提一擺次等打錯，自家被比美集體，比唔美歸順勢。困難，因為改難機，我數一下都冇力嘅，所以我等下用嗰度。木嘅嗰度木板，把它做成一堆一堆熊誒，然後把它疊空呀，那都變成一堆溜滑梯啊。站在一種輔助者的角色，說，你可以試着用什麼方式來鋸，你可能會比較省力，或者是你可以在鋸的時候默默找出屬於你自己的節奏，你可能鋸的時候就不會這麼卡。韓家啲按用嘅高長度，新年呢跟火風舞優美新嘅情感連結。我覺得孩子必須要自己跟這個空間發生連接，他不能只是我們的手腳，他不能只是大人的手腳，而是他要怎麼樣，真的是對這個空間產生了感情跟想象，然後用他的手自己去把這些東西做出來。那當他做到這一點的時候，他會覺得，這個伙房有一部分是他的。5九歲開總由300年按9月，在今年雖然每年對火風舞順行上行下，才認真規則看到就冇乜嘅戲劇意義。延平創作機會，近4年內第2年火風舞，我沿同家鄉韓國接圈，也大幫也到4年內會知道乜嘅事情，如果形式積極探索，比5九歲也嘅傳統制度第200年。創造出5九歲年長有嘅記憶。